收喽！安全开吃，格外有乐。哟，吃上了，今天来晚了。嫂子，吃点。好，吃。哎呀，我家里还有点事儿，哈哈，我先走了。吃吧，吃吧。大雨天下雨，我先走了啊。大哥，别人来了！开喽喽！今天洗澡不带，赶紧吃，赶紧吃。洗澡来了，赶紧走。哦吼！哎呀，看我来给我夹个菜啊！哎呀，今天还有鲍鱼呢。一起吃吧。你吃个这个，你吃这个，我吃这个。吃饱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嫂子，碗别忘了。啊，好，走了。熟喽！安全，开吃。你们家没有饭啊？整天来我们家吃饭。来就来嘛，吃。哦吼！洗澡做饭太难吃了。干嘛？老婆，走吧，走。要不要吃个虾？谢谢嫂子。哇！吃饱了。走，回家。明天再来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快点。熟喽！早读的饭，搞点硬菜，开吃。等等，安全。哟，吃上了！哇靠，有满跑！别跑，别跑，我是吃过来的。你们吃啊，我就看看。好了，要不你也吃点。那怎么好意思呢？吃饱了，我先走了。我明天再来啊。这是我的，这是我的，开饭喽！洗澡来吧。吃着呢，嫂子，吃一点。大家吃过了，那我再少吃点吧。
suffocate fear. Life doesn't wait for you. You gotta pick it up and run with it. Do you ever wonder? 熟了，安全开始。哟，先上了。走了，赶紧坐，赶紧坐。来，我给你做个好吃的。来，吃吧。我吃饱了，先走了啊。走了，明天再来。熟了，开始。嫂子还没来呢。哟，吃上了。我来了。啊，哎呀，走走走。今天菜挺硬